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打算把这面墙给它粉刷出来。粉刷之前一定要给它试一下水。现在已经全部撕水完成，刷好的墙壁也一起给它淋一下，保湿一下。你们看这个位置，里面在淋水，外面从这个位置流出来，所以它这个房子是已经破旧的不行了。咋了，一恒？爸爸，不是你啦！让我和水的呀？那你干嘛？这啊，你吃红薯啊？你看你吃的像长胡须了一样，呵呵，真正的农村土啊！今天我们继续粉刷墙。怎么啦？三桶的提，因为在粉刷屋内提砂浆水泥是很难的，所以一次性就提3桶。要是再多几个桶的话，估计可以再多提几桶。今天我们粉刷这面墙，明天房东他们就会来看这个房子，到时候具体是什么情况，再跟大家说吧，我们也还不知道。明天是房东他们到这上面来看他母亲的坟墓，所以他会到这上面请很多人都来看。到时候不知道对于这个房子发生了这么大的改变，他们会有什么样的看法？其实，在越来越变好，他们也是特别高兴的。上次他们也有说过自己买一些沙子来让我们粉刷好，现在我们自己买沙子来了，给它粉刷好了之后，不知道他们看到会有多高兴。这个房间还剩这2面墙壁，就给它粉刷完了。粉刷起来还是挺快的。粉刷墙壁是最费沙子水泥的，这么快就用了1桶了，才粉刷了这么一小块。因为我们粉刷的不是那么平整，如果说你要想把它粉刷的很平整的话，那至少得粉刷个5公分才能给它粉刷平整。它这个砖墙呢是凹凸不平的，要像老爸那样按照标准粉的话，要打好厚的底，有的地方都已经6公分了。我们现在这样简单的给它粉刷一下，让它墙壁不掉灰的情况下，还能保护一下墙壁防水性。以后如果说这个房子真的是我们的了，我们再给它粉刷第2遍，按照标准的粉刷，那就不一样了。这么快就用完。我们和的砂浆水泥水放的比较多，和的比较稀，因为这个火砖它非常的吸水，如果和的太干的话根本粘不上去。虽然我们不专业，但是最基本的常识我们还是略懂一点。
我看经常都有人说，为什么你们一干活就天黑呀？其实大家不知道，那是因为我们每天早上起来，看两个小孩不听话，要么就是要去做饭，做饭吃了，也没有多少时间了。到了晚上呢，到了下午这个样子啊，我们又得做饭吃，吃完饭后，两个小孩要帮他们睡觉，还得给他们洗澡洗脸，这一系列下来，天又黑了。其实晚上干活还挺好的，因为晚上的话没有小孩子吵闹，他们都睡觉了，我们可以安安静静的静下心来，好好的做我们的房子。这些砖的缝隙之所以这么大，都是因为砖粉呢以后脱落的，长期在这种阴暗的潮湿下腐蚀了，然后就没有粘过性了。大家别小看这一桶混凝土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桶有多少斤，44斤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，看到了，小型大力士。平时大家看我们拿一块砖特别的轻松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一块砖到底有多少斤。小琴平时可要提2块砖，看一下。35斤，看到没有？一块砖35斤，2块砖就是70斤。所以每次别小看我们干的活，其实都是重活。李俊的头上有那么大一个洞，我估计我们施水的时候是这里这个洞流到外面去的。你看嘛，看来这个房间与房间是洞洞相通。上板凳。
小金已经搓湿了，给它披上顶了。那肯定的，看了这么久，肯定看会了呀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把我们能够得到的地方最大限度都已经粉刷了，上面需要用一个脚手架才能粉刷最顶上，所以我们到时候顶上统一来处理，先把我们粉刷到的地方全部粉刷完了。今天看一下这面墙壁全部粉刷结束。今天还是挺快的，11点钟就弄了一大面墙。